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啊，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字。好朋友，咱要研究台语文，认真讲。过去真侪作词家写台语的歌词，感动人的满满是。尤其真侪老辈，较早农业社会不比即马工商社会，电话举起来手机啊，不时就听好亮。咱若去到他乡外里咧打拼，有当阵咱新闻故乡的老爸母，敢若想甲会屈足，想甲心内会感慨到的。一旁主唱一条思乡曲，费声先生作词，内底歌词真感动人。国请就你同齐来体会一下。讲阮在他乡咧探听故乡的风声，不是每日过一个江边等船只。目睭金金看船顶的阿兄，也是东乡的小姐对因戆戆行。故乡亲爱，我的妈妈，两笔真勇健。阮在他乡咧探听故乡的风声，不知不觉，阮又来江边等船只。忽然，阮看到一位的小姐，手掼着一卡行李，行出着船只。请问小姐，你的故乡是毋是新营？原来我较大声来到都市，原来共这帮船，共这个港口，连港会阁载别人来。我呢不知不觉来到江边等船只，原因就是要探听故乡的风声，探听讲，亲爱我的妈妈，毋知讲你是毋是有勇行呢？梁必讲你若勇行，我在都市就当安心打拼。费声先生不明陈坤岳，伫1960年代亚洲唱片写真侪感动人的歌词，其中一条，伊内底也写出讲，看到一个小姐行出着船只，赶行李我若对伊行，问讲，请问小姐，你的故乡是毋是新营？当然，这要讲倒句，毋过嘛表明讲，若共装啊，我就听我探听故乡的消息。尤其伫咧1960年代，新营是真发展的都市。即马咱台南溪北，新营这边要重新搁再起，重新搁再发挥，时机也已经到了。第三趴的歌词也真感动人，咱继续甲听落去。讲阮在他乡咧探听故乡的风声，今日又是过一个江边等船只。为着阮希望他乡咧打拼，都市的人情冷落，阮已经知影。怀念故乡可爱的家市，难忘的庙埕。干那这5字，难忘的庙埕，倒去外水就好。毋则落尾，台湾的文学家黄敬仁先生，我哪有将内底的歌词捡几句啊，佮交代伊的小弟黄三郎，原来是出名的歌星，重新灌录这条歌，歌名就甲改做《难忘的庙埕》。伫咧1980年代，原来大佮唱一站真大站，听这条思乡曲，体会早前对他乡外里安尼伫咧想故乡，迄种心情的无奈啦。